危险，那边要跌下去。那不是盲珠吗？盲珠哎，对啊，被你看到盲珠哎。要跳下去那边吗？它会跳，哎，好，过来。就在10号神木旁边，也是很大颗。好，看今年11号巨木红块，1000年。哎，为什么我觉得1000年的比1800年粗啊？胸围7.2。啊，我们什么时候？前往12号巨木的路上，旁边是峭壁，好，是要小心。带小朋友来要注意安全。到了。啊，到了12号神木，弟弟12号神木爷爷，几年？也是红块，2200年，它也是子母树吧？它没有写子母树啊。你看它有两三颗一起，在这边高下坡。 48公尺。好，往13号前进，还是很高，你看。在哪里？啊，大自然，享受大自然的山泉水，很冰吗？有没有很冰？只有根基。好，走吧。好，继续前进喽。耶，我们在哪里？在哪里？我们在拉拉山神木群步道。我们刚才收集了几棵神木呢？12颗吗？13颗吧？12颗吗？12颗吗？是的。 12颗。好吧，那我们12颗，第12颗2200岁。12颗，好，那我们这边休息一下，享受一下好大自然分多金有人要吃 Green 东西 Shower，OK， 有人要吃等下再东西。前进哦。这里有一个猪馆哦。享受大自然。小鸟声，流水声。哇，13号很大颗哎！你看我们这边旁边休息那么久，就有13号就在这边，大颗。师兄的对家的，要对21个，对1个较袂惊。看13号神木，13号哇老师，我应该有往哪里，1100年。安尼买好来啦，买啦，这条可能无。再下来。对啊，我们要前往14号神木，就要530公尺了。好，走，出发，弟弟，出发喽！不到500公尺，我们已经到了14号神木。弟弟，到14号神木了耶！我们跟神木爷爷说 hello。神木爷爷 hello。14号 number 14。哇，是很高，高。我往上面。帮我看那个4个世界1700年了，1700年，14号。哎，你们在14号神木。好看我，耶！耶，说耶。好。走。来，走。年没有写几年。在哪里？弟弟15号到了，15号神木在哪里呢？是不是后面那一根？长长那一根？应该是吧。那这根牌子干嘛用那么远？应该是那一根的。
这根，不是啊，屁啦，那根。哎，那边很危险，给我过来。啊，不是，是吧？过来，不是这根，不是啊，屁，不是，屁，是哪一根？那一根吧，后面那根。不是这根。不是吧？不对，气，不是气，对了，不知道。我们也不知道哎。所以15号神木是一个谜，气到底是哪一根呢？不知道。不气， 16号喽，16号神木就在我们的眼前喽。咦，神木爷爷在前面了，走，你已经收集到16颗了。对，不要用手去拍，我们16号神木到喽，红快飞走了，不知道几年。哇，这个也是很高大。来到横风卧龙，一个巨木 giant tree 来当 in front of us， 用个成语。横波卧龙。树木倒下来，有没有跟他拍？好，一个巨木倒下来在我们这边，我们跟他拍一张吧。站在牌那个牌子旁边，那是我转。我们要一起拍啊！妈妈，他死掉还是？好，跟哥哥今天。等他死掉还是？其实我们快走下去了，也。耶！我们在横波卧龙，这是第几号神木旁边？16号旁边。耶！横波卧龙。这是倒神木吧？我可怜。好，现在23、24还不能上去。对。啊，那个，好，谢谢哦，辛苦了。爸爸，哦，好。这是在哪22号也不能进去。 ？23、24。 23、24现在还没有开放，因为太窄了。这边往23、24的步道，太窄了，林务局在修。走吧，好，走，慢慢走。不要走石头啦，你。然后原本都没有那个栏杆呐，对，然后呢走过那边就很危险。干嘛要下来是在做什么？对对对，像那些石头，嗯我还是觉得放在那边危险，因为下边坡如果会影响到安全，嗯我会改善。但是现在是稳定的，但是一个地震或怎么样，万一滑落了有客人的话，还是会有一些公安的。对对，因为他们那个木栈道都坏掉了，他们要修很麻烦，我们就。啊，这是第几号呢？ 18号啦。这神木很大棵，中间很大的树洞。哎，弟这边。好像叫做18号。我们到18号神木了，红块1900年。哇，那棵也很大哎，那棵也是吧？哦，我们后面这个是18，但前面有一个更大的。没有18是后面那一个。哇，这个也很大哎。哇。好，我们看一下。错了，这棵才是18，1900年。哇，酷。弟弟，1900年哦。啊？1900年。哦。这18太雄伟了。大哥。那也有车，这也有车，晚餐有车，晚餐有动物帮忙跑。嗯。啊，你看18，你们在18的下面。哇，18在你们背后。你剩8个。基地好，的，那就是。不要偏，爸爸拍之后，我们再找是什么？这是基地，蜥蜴的一种同类。杨佑成，萌萌才刚讲过。鸡，龙源呢？你看它脚好小。我想看，等一下，在那边很危险，已经到下面了，我想，看有没有会跌倒。我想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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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跑走了，跑走了。跑走了。
危险呐、19神木到了，19神木。我们剩最后3颗喽，20、21、22，3颗神木，我们就完成今天的拉拉山神木步道之旅，太棒了！可以。对啊，你已经完成19颗了嘞，杨一成，19号神木，500年，我们到多少？也是红块。杨一成第20号神木到喽。这个看完20号就是这一颗喽，20号神木。蛮大的。哇，我们可以在那边拍一张。 3号玩那边是3号。那就是21号，这是21号，2700年内。不过刚刚有个2800。我们这是第二老的，2700年。 耶！我们在第21号神木，2700年，耶！好，耶！好，那给你机会，给你这边跳舞，帮你拍起来，在神木前面，看看 solo， 你跟弟弟快，快。 好，大树倒下来，小树就成长大。其中一棵小树田比孙悟空。被雷电打到真可怜，被雷电打到倒下，很可怜的。他说什么呢？拉拉山底层通常都是阴的暗潮湿，这里除了地坯层耐阴植物外，还有树冠层又是树种的小苗，这些小苗常在阴暗的什么环境啊，等待成少数的苗木可以获得头上这边的孔。小树图也这么竞争啊！杨一成，我们完成了拉拉山神木步道之旅，耶！我们走出来了。 完成了大概9公里多的距离，今天收集了20颗神木，因为有20号神木跟22号神木不知道在哪里，所以我们收集了20颗，太棒！拉拉山是个好地方，神木步道很好走，亲子都还蛮适合的，而且重点是空气清新，可以吸收芬多精森林浴，很棒哦，值得大家来哦。好吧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到这边啦，就谢谢。 下次影片见喽，拜拜。